Baby Bus， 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！哇哇哇！导游体验。哇，有个旗子呢。叮叮，欢迎来到导游体验区。导游体验区，我想当导游。我们快去看看。好耶！哦，导游变身！哇！你们好，导游们。你好。哇，这是导游拿的旗帜。没错，导游手上拿的旗帜代表团队的标志。导游带领的游客们就算走散了，也能找到自己的团队。哇，哦，导游要做些什么呢？导游会带领游客参观名胜古迹，为游客解说参观物的特色和故事，帮忙安排吃饭和休息的地方，解决旅途中遇到的问题。最重要的是注意游客的安全。哇，我们快去体验。好，导游职业体验开始喽。我是今天的导游，跟我去玩吧。好耶！我是最棒的小小导游，大家跟我一起出发，快来快来一起来玩。嗨，是自由女神像。我是最棒的小小导游，大家跟我一起出发，快来快来一起来玩。在出发前要做很多的准备工作哦。哦，是什么样的工作呢？比如规划路线。查询天气和整理注意事项。还要了解不同国家的风俗习惯。导游都会帮我们找好资料啊，他们真厉害。嗯，耶！导游职业体验任务完成。嗨，海洋馆到了。哇哇！小朋友，这里拿着旗帜的人是什么职业呢？甜点师、导游、建筑师。
导游。你答对了吗？导游的旗帜代表团队的标志，让游客们就算走散了，也能找到自己的团队。恭喜你们获得导游勋章！耶！我是拖车，我是大力士，我是吊车，我是大力士，我是大力士，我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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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然你们比一比吧，比就比。看看谁是大力士，看看谁是大力士，看看谁是大力士，一起来比一比。Go！ 比赛开始。拖车，拖车，吊车，吊车，加油，加加油！拖车的力气比较大。来比一比 ，Go！ 比赛开始。拖车，拖车，吊车，吊车，加油，加加油！吊车的力气比较大。哪里有人需要帮忙？这里需要大力士，这里需要大力士，这里需要大力士，一起来帮帮忙 ！Go！ 紧急救援！拖车，拖车，拖车，吊车，吊车，吊车，加油，加油，加加油！救援任务完成喽！耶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你。拖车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谢谢你，吊车，谢谢你。哇耶！奇奇妙妙，快乐一家，马上就出发，啦啦啦，第一次体验，啦啦啦，一起看世界。喵喵，你在哪里？我们要去看牙医了。喵喵，不要，不要看牙医。走吧，我们要出发了。看牙医一点都不可怕，牙医会帮助你检查牙齿，让牙齿保持健康。小巴可以陪我一起去吗？嗯，妙妙最勇敢了。
看牙医一点都不可怕，要勇敢，只要嘴巴张大大，让牙医检查。准备好了吗？检查牙齿，保持健康。不怕不怕，我会勇敢看牙医。不怕不怕，我会勇敢看牙医。看牙医一点都不可怕，你好棒。看牙医一点都不可怕，你好棒。嘴巴张大大，让牙医检查。你真的很勇敢哦。检查牙齿，保持健康。发现蛀牙菌。有蛀牙菌藏在你的牙齿里。别担心，我帮你赶走他们。小朋友，我们一起帮妙妙赶走蛀牙菌吧。蛀牙菌被赶跑了，妙妙的牙齿变干净了。妙妙真勇敢，要记得早晚刷牙，保持牙齿健康哦。现在要开始涂氟喽，这样可以保护你的牙齿，预防蛀牙。小朋友，我们一起帮妙妙涂氟吧。完成，妙妙的牙齿更坚固了。妙妙的第一次看牙医体验任务完成，耶！太棒了，我得到了一个泡泡球。喜欢我们，记得点这里按赞哟。鸟妈妈，你别着急，我来想办法。你好，这里是消防局。森林着火了，树上有很多蛋宝宝，快来救他们吧。好的，我们立刻出发。消防员，警报响起了。我是消防员，出动消防车。我是消防员，立刻去救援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在路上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到达现场。消防员来灭火了！嘣吧嘣，嘣嘣吧嘣，嘣吧嘣。我是消防员，拿起长水枪。我是消防员，登上云梯车。我是消防员，勇敢去救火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我来救你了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，不要害怕。我家里失火了，快来帮忙灭火。好的，立刻出发。我是消防员，警报响起了。我是消防员，出动消防车。我是消防员，立刻去救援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在路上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到达现场。太好了，消防员来救我了。巴蹦蹦蹦巴蹦。我是消防员，拿起长水枪。我是消防员，登上云梯车。我是消防员，勇敢去救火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我来救你了。消防员，消防员，消防员，不要害怕。
及时救了鸟妈妈的宝宝，也谢谢你们救了我。不客气，大家都安全没事，真是太好了。小鸟宝宝们在学消防员灭火呢。哎呀，我的脚，哎呀，好疼啊！坚持住，这就帮你叫救护车。哦，怪兽救护车，这里有人受伤了。哎，怪物！别担心，马上送你去医院。车随传随到，真好玩。哎呦！哎呦！大灰狼，你怎么了？受伤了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受伤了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想到个好办法，呼叫救护车。请帮我呼叫救护车！怪兽救护车，这里有人受伤了。收到呼叫，出发！威威威威武，威威威威武，我是怪兽救护车。大大轮子转啊转，转转转，看我加速向前 go go go！ 有人受伤，呼叫我。送你去医院。你被骗了，大灰狼，你太过分了。嘿，生病了该怎么办？生病了该怎么办？我想到个好办法，呼叫救护车。请帮我呼叫救护车。怪兽救护车，大灰狼又生病了。我不会再被骗了。好痛啊，这次是真的。大灰狼真的病了。威威威威武，威威威威武，我是怪兽救护车。大大轮子转啊转，转转转，我加速向前 go go go， 有人生病呼叫我，马上送你去医院。救救我！喂喂喂喂呜！哎呦哎呦，对不起，下次不敢再恶作剧了。小朋友，救护车是给需要的人哦。嘿嘿，哇哦，哇哦，这个彩蛋里会是什么车呢？我们一起打开看看吧。嗯嗯，彩蛋彩蛋，里面是什么呢？打开彩蛋，准备好了吗？是琪琪，我是妙妙，你们好，小朋友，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我们一起来认识他吧。嗯，我是警车，我有一个大大的警灯，还有会发出响亮声音的警笛。当我亮起警灯，响起警笛时，可以警告坏人，并提醒路上的车辆让行。警车，你的警灯和警笛好酷呀。嗯，但是只能在执行任务的时候使用哦。警车，你的工作任务是什么呢？我是警车，我的工作任务是
在路上巡逻，抓捕坏人，保护大家的安全。如果遇到紧急或危险的情况，可以拨打电话110报警求助哦。我的工作时间到了，再见，奇奇妙妙。警车再见。没有困难的工作，只有最勇敢的警车。跟我一起出任务吧。
湿了，你要好好休息哦。好累啊。救援队，谢谢你们。不客气，你们都没有受伤吧？我们没事。小鱼没有
小鱼。咪咪，你的小鱼在这里。我的小鱼，啊啊！太好了，小鱼也没事。哈哈哈哈哈哇，好多彩蛋呢，不知道里面装的是什么。有五个圆圆彩蛋，小彩蛋转呀转，红色彩蛋轻轻打开，猜一猜它是什么。有四个圆圆彩蛋，小彩蛋转呀转，黄色彩蛋轻轻打开，原来是小小车门。有三个圆圆彩蛋，小彩蛋
防员，谢谢你。玩具！
No！ 我的玩具坏了，怎么办？玩具医生帮
手上拉，玩具医生，玩具医生帮帮忙。受伤哦。好，妈妈要出门，记得不要给陌生人开门哦。知道了，妈妈。小兔子乖乖把门开开，快点儿开开，我要进来。乖乖把门开开，快点儿开开，我要进来。不开不开我不开，妈妈没回来，谁来也不开。小兔子乖乖把门开开，快点儿开开，我要进来。蛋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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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圈，三圈，四圈，挤奶油呀，挤奶油呀，蛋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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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做蛋糕。一颗，两颗，三颗，四颗，放草莓呀，放草莓呀，蛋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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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做蛋糕。啊，蛋糕做好了。小福，生日快乐！哇，这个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哦，谢谢你们！哇，今天奇奇妙妙做出了美味的生日蛋糕，我们一起给他们颁个奖章吧！耶！